传统百叶出风口真的丑爆了，那怎么才能做出好看的极简线性出风口呢？主要有4种方式，我家选择的是 1.0 的窄边框。根据我没有踩坑的经验，给大家总结几点注意事项：一、木工吊顶阶段就要提醒师傅，你要做极窄出风口，让师傅把风口尽量做得平整。2、尺寸，出风口做加长最好看，左右居中，两侧各留15厘米。出风口的宽度做到14厘米，回风口宽度做到20至25厘米。出风口立面深度预留5厘米。3、确保叶片以内全部是黑色，出风口内刷黑漆，这样装好之后才不会留白。回风口的防尘网要全黑，安装叶片的树卡槽也要黑色，这样视觉上才不会有截断。20 years of HVAC Grillies. Mass production. Consistent quality.